本来应该从从容容，游刃有余。你比较享受做在野党吗？你还没死啊？你的灵堂摆在哪里？小孩子叫你魏公公，他也不懂得，他是被人家荼毒的，把我在中国做的手术的里面的那个titanium弄断了。结果那7个月、8个月，我是流着泪走去国会的。为什么选陆兆福而不是林冠英？其实呢，有人说，政治人物就是演员，在政治舞台上有妆、有台词、有立场，但卸下这一切之后，他其实也是有故事、有笑点、有温度的人。不聊政治，我们聊人生、聊生活、聊那些私底下不被看见的一面，从笑声到心声，让政治人物卸妆回人。政策很无聊，政治很难聊。Melody 不聊政事，你好，我是宝仪。今天我们有马华总会长 YB 魏家祥来陪我们吹水闲聊，欢迎 YB。嗨，大家好。YB 在马华跟你共事过的圈子当中啦，当他们提到魏家祥的时候，都会跟我提一件事，他说你有一个过目不忘的特异功能，有一个超强大脑，记忆力惊人。请问你认吗？我不敢说我有超强的记忆力，但是呢，因为从小我就非常喜欢数字。在我从政的时候呢，我本身的经验呢，那一个数字的敏感非常重要。2000年的时候，马哈迪就是委任这国家第2经济理事会，我是代表马华进去的，就是谈数据，经济数据。你看数字的时候，你不能够看少，不可能看漏，而你看了你要记得，所以在那个时候呢，把它记起来。是，就整个过程当中，可能说对数字比较敏感，重要的日期一定要记得。所以我觉得有时候我会记得你的电话号码，就是因为呢，很自然的习惯成自然。所以也就是说 YB 也认啦 ，YB 对数字的记忆力可能会特别好。那我要来验证一下，给你一些考题，可以吗？都是一些很重要的日子哈，我看你记不记得这些数字跟日期。好，结婚纪念日肯定知道，5月30号，1999年跟黄日升同一天啊，我无从考证，所以给你过。儿子的大学毕业日，今年7月25日。女儿的生日12月8日，也是林冠英的生日。对吧？是的，是林冠英的生日。OK， 马华总部的电话号码，现在我有一个专线，22338888也可以。那个是我本身的，21608044，那个是一开始的。是的，或者我在网上 Google 拿到的，跟你刚刚讲的号码很像，0322033888也可以。所以我们有几条线。刚刚 YB 讲了可以直播他的专线哦，大家记下来。好，第一次当选 RE 当国会议员的日期，2004年3月21日。多数票是多少？那个时候啊，16000左右。是的，正确答案是15763张多数票，给 YB 一个掌声。OK。超强大脑，过目不忘，记忆力惊人 ，Top in 考核通过，真的很强，记忆力特别好这件事情啦，对从政有什么帮助？其实很多人党员问你我是谁，你记得吗？我一开始你是谁谁谁，讲得出来，他当然很高兴。但有一些人说，你是拉曼毕业的，你是第几届学生，那至少他也满意。是，但是如果我说我见过你10次，我都不知道你叫什么名。那变成我跟你之间只是嗨拜，就变成了他也会觉得你不重视他。其实这个很重要的，叫得出他的名字的，他会说你还记得我，就是这种感觉。是，特别那个感情的连接就很容易就建立起来了。好 ，YB 是记忆力惊人，可是 YB 到底是不是个果断的人？我们进入下个环节，2选1，快问快答。第一道题，陆兆福、林冠英。陆兆福。儿子、女儿。女儿。从从容容，游刃有余；匆匆忙忙，连滚带爬。从从容容，游刃有余。部长回答，小心讲。在野辩论，敢呛。在野辩论，敢呛吗？有拨款没原则，有原则但没拨款。2个都要。OK， 给你选。早起读报纸，晚睡滑手机。早起读报纸。一个人的咖啡，一群人的聚会。一个人的咖啡。排队吃好味道，不排队但没好味道。排队吃好味道。叉烧、烧肉。叉烧。2选1 ，YB 选择完毕。我先问了，为什么选陆兆福而不是林冠英？
其实呢，比起2个人我跟他的牙齿印呢，比如说现在秘书长。领导秘书长就没有这么深，那个是2018年、2019年指着我，然后呢对付这一个拉曼啊什么拨款的问题，每天拉拉扯扯的，所以每天都在那里呢针锋相对。所以呢，你问我在这样的印象、这种刻板印象之下，你一定会选择一个你比较没有直接针锋相对。你刚刚用的是牙齿印呢 ，YB， 所以现在林冠已经从前线退下了，那个牙齿印淡了吗？其实我心里没有把这些问题过去曾经有过任何争辩，其实政治上也只不过是过眼云烟，不应该把那个仇恨带到下一代的，没有问题。从从容容，游刃有余，匆匆忙忙，连滚带爬。刚刚 YB， 你知道这一句话是从哪里来的吗？这个王世坚的在议会里面发表的言论，后来变成网络歌曲啊。本来应该从从容容，有难有余。你怎么会知道的？网络的事情你懂吗？看网络啊，看这个新闻的时候，你刷一刷，这首歌都能够唱得出来了。你唱一下。本来应该从从容容，游刃有余，现在是匆匆忙忙，连滚带爬，对不对？对，完全，而且那个旋律完全是正确的。YB， 你的助理跟我说，你是一个会很主动去学习网络潮语的人呢，是吗？算是吧。算是，但是也跟不了 YYDS 这些你没有办法跟的，因为现在一些10几岁的人在谈话的时候，你跟不上。养眼的神 YYDS，一开始我连那个 YY 用英文字来想，原来他是用这一个汉语拼音的。一开始我不会，我在想 yes，what yes， 不对啊，结果才原来是拼音。你刚刚选的是在野辩论敢呛，你比较享受做在野党吗？其实我觉得有的时候在政府里面也应该有在野的角色，因为你不能够呢一味是以这个钱做一言，很多时候你在政府里面有内部的制衡，所以我们如果作为一个制衡者，我们就要提出来不同的意见。虽然有的时候呢听起来不太好听，要接受呢对方也不太容易接受，但是你讲出来真心话，我觉得是好事啊。YB，你的政治生涯当中好像很多角色你几乎都做过一轮了。你当过后座议员、副部长、部长，然后下野当在野党，然后再当回部长。现在又不是部长，又不是反对党，所以我觉得5届呢都有不同的这个角色扮演。我想在马来西亚呢，要有这样的经验的人呢不多。我经历了5个不同的体验。对我来说是我人生最大的收获。你讲5届的大选你都在经历不同的角色会那种高低起落让你精神错乱吗？整个心态上怎么样调整啊？没有啊，每一届都是新的角色。对我来说，新的尝试啊，就是人民的裁决，你还是要接受啊。所以我觉得在2018年那个时候，我面对59个国州、国会议员、全国的这一些重量级领袖到我选区去拉票。我还是呢奄奄一息，硕果仅存。那个时候的59个议员，包括当时的首相马哈迪、顿代、当时的慕尤丁、当时的万阿基扎拉菲西，59个人来轰炸你，你就在那边那个黑水之战，就面对呢这么多人来群攻。所以其实对我来说，这是人生积累了最多经验的意义。可是你还是活下来了，在那场战役。其实我说侥幸，所以奄奄一息啊。那一个是非常那一刻，你会觉得我怎么生存下来？那一刻真的是，当你赢了，你都不敢相信，你还以为你输了。但是他说你赢了，为什么你不来？记者打给我说赢了，因为我周边的都输到完了，怎么可能我会赢呢？所以他就让你有那个运，侥幸的活下来，要你以1挡59。没办法，就是那个时候呢，就是要扛起这个责任嘛。是，YB刚刚选排队也要吃好味道，你绝对不会不排，你就是不能够接受没有好味道。民以食为天嘛，我们去一个地方，如果我们要付出这一个价格，我们就要吃好的东西，它不一定是贵，但是要等的东西就是人人都欣赏。
可是为了美食，为了吃这件事，你就要浪费时间啊，要排队啊，你的时间可以拿来做更有意义的事情啊。你对美食的坚持可以去到极尽。排队呢，它并不是说2个小时，它不会这样的。比如说我经常吃的不是大酒了，我就喜欢去那些云吞面的地方，吃煮炒的地方，所以它怎么慢呢？它也慢不到太，就是说不会太久的意思。这个好味道哦，这里这样设这个题，也要跟大家介绍一下。YB 是一个吃货，非常享受好味道。他在自己的面子书呢有一个美食专栏，介绍好味道。这个味是魏家祥的味哦，看那个回响，你都会全国吃，然后你会特别推荐一些你自己吃过的好味道在面子书上面。其实很多人都建议我退休之后呢，写一个至少全国各地美食介绍。但是我说啊，每一间都有它不同的特色。比如说哪里的云吞面好吃，你讲的是哪一种云吞面？新山有新山的不同，广东式的有广东式的不同，这个是一个完全不一样的，所以你要写出来也没有这么容易。但是可以基本上告诉你，哪一些地方有这么好吃的东西，大概有10几档、20档。这边不错，你可以试一试。讲到好味道，你就滔滔不绝。那我要你用一句话来形容，你怎么去定义你自己的好味道？首先，你的口感。第二，你觉得这个东西呢，好像是有故事的。比如说，什么叫82叉烧、28叉烧？它的那个肥的那一个部分呢，大概20%，瘦的部分80%或者73的叉烧，你吃起来的感觉是不一样的。如果你只是切瘦的，它的味道呢，它硬硬的，所以你吃的不是很好的。你那么爱吃叉烧，可以跟我们不聊正式独家来分享一下你心目中全马 Top 3的叉烧店吗？先讲吉隆坡啦，可以，因为每一个别的地方它有不一样的，马六甲的叉烧跟马六甲叉烧就是你喜欢的，就是你喜欢的 Top 3。第一，海外天 Inbirut， 然后可能你们没有注意的，就是在Jalan Ampang，就是在那个医院那个斜对面。书记那间店虽然呢看不起眼，但是那个叉烧非常好吃。然后第三，你问我好吃的呢，是在2家云吞面，一家就是亨记汉给，就在这个Jalan Lock U，或者还有一间在Jalan Pudu，就是在我经常去的这个百乐云吞面。它的叉烧呢，如果它早上它烧出来的那个味道特别好。又或者你要去逛街呢，它叉烧早上大概是10点到11点，那个叉烧那一段时间的叉烧呢是特别好的。所以比如说每一个好吃，有些他们可能下午3点吃，不是错过了那个10点11点的，它味道可能就完全不一样。哇，吃叉烧还要选它的黄金时段来吃的。好的，我很私心的问完了 YB 的叉烧 Top 3的 Bucket List 之后呢，接下来要轮到他们想问的是，那各位跟在你身边10多年，你有一个超强大脑，那个是众所周知。可是我很想问你哦，每天看你这样南征北伐、东奔西跑，你不会累的咩？你到底吃了什么？怎么你这样有这个能量、力量，可以每天到处跑来跑去的呢？马庆总团长他都觉得他的体力不如你呀。马华总会长为什么这么精力充沛？吃了什么？很多问我你到底吃了什么？最重要的是呢，你有这一份毅力，你觉得这个事你要做，你信心满满、正能量满满的，你就去做啊。可是你是人，你不是 robot， 人会累的，你哪里来这么多的精力？可能说一开始我可能消耗体力会比较严重。近几年因为我们年龄也增长了，没有像30几岁那个时候更恐怖，可以不睡觉，或者是一天睡2个小时。你最恐怖可以一天只睡2个小时，2、3个小时就是这样啊，要把工作做好啊。到了你50多岁的时候啊，你可能你的体力支撑不了的，这个必须要承认的。YB， 人家现在年轻人最想讲的一句话 ，work-life balance， 对你来说是什么？其实我们也有 balance 啊，你有啊，你不只是 work 罢了啦。你看我喝茶，我是一种 balance。我自己觉得我在喝茶的时候呢，我可能想的东西、思考的东西会更多。所以当你静下来的时候，你在思考喝那一杯茶的时候，可能是那1个小时的时间啊，可能这个会是我的瓶颈，那我应该怎么做？所以一直在找出一些更好的资料来充实自己。所以我觉得我自己的 balancing 是在这边。我们下来再看看他们想问的是。
然后所以我看你整天吃这样多美食啊，然后你每次去到一个地方，你都可以如数家珍的去讲当地的那个美食，还有那个历史到底是什么。这样你应该是一个专业的那个吃货来的。这样我就想问你啊，如果你这辈子只能够再吃一个食物吧，那个食物会是什么呢？觉得有一碗白饭叉烧就是一个最大享受，或者鸡饭2种。其实很多很好吃的鸡饭你问我，如果你唯一的选择要吃一碟饭，配这2个就特别好，但是可能会比较容易发胖因为他吃饭了。但你没有配饭吃，不好吃的。你对吃的那种热忱啊，跟那种追求啦，想问在你的健康出了问题之后，它有没有改变你的任何的饮食习惯？如果你问我的那一些战友20年前我一天可以吃呢5到6餐，哇，宵夜都可以吃的。所以以前你年轻的时候比较，你看我的样子呢，在2014年那个时候体重是105公斤。今天大概是78，瘦了30公斤，接近20几公斤。所以在我2015年，我生病，然后2016年动了手术，我就没办法。我觉得这个食物再好吃，也必须控制，也少吃一些，但是也不要吃得太饱。尤其是宵夜，这个以前我没有宵夜是不能睡觉的，后来就明白了这个道理，硬道理，所以尽量的控制在3个主要的餐。好，我们再来看，他们想问的是最后一个人YB，我相信我是其中一个跟你最久的一属，过去以来曾经无数次的陪你经历，不管是在政治或者是健康上的这个低潮，可是在我眼里头，不曾看过你有那么一丝要放弃的这个念头，反之。一步一脚印，你越战越勇的重新爬回起来。其实我想问一下，你的这一份毅力是从何而来？509那时候，我唯一胜利的马华医院，但是我根本高兴不起来，因为当时你看到的那一些整个媒体发给你的，你还没死啊，你的灵堂摆在哪里？其实你都经过了，但是你就原谅他们的无知。那你就不会觉得哎呀，为什么他这个人是这样的呢？但是你不需要太过介意的。有一天他们会讲，对不起，全叫你魏公公，我是被误导了。但是我说没事，可能他们把我当作他度吧，魏公公没事。如果是不这样想，你会觉得很痛苦吗？每天他骂你，你要去在意他，没事，就一笑置之。反正呢，人生就是这样嘛。你开心也好，你不开心也好，你还是要走的，你还是要过的。YB 的战斗力跟那个毅力特别是其实在2017、2018这一个的转变，因为它是双重打击。健康上，我们突然间看到，YB 在众人眼前的时候是消瘦，然后整个人可能也很憔悴，但是大家可能也不是很敢问，到底 YB 的健康状况出了什么问题？其实很多人都不知道，这是我第一次说，2020年我做部长那一天，有一个人在我后面就把我撑起来，把我在中国做的手术的里面的那个 titanium 弄断了。结果那7个月、8个月，我是流着泪走去国会的。当我走进去布查加医院的手术台的时候，那个医生告诉我，如果你不走出去，你未来可能是躺在病床上，因为它已经断了。titanium 断掉的意思就是说你已经不平衡了。所以我走上那一个 X-ray 台的时候呢，我花了40分钟才爬得上去。结果呢，当他动完手术之后，那个医生问我痛吗？他给我 morphine， 他说如果痛的话你按按。我说我根本不需要，我还没动手术之前我的 pain score 是10，现在是2、3，我第2天就下床了。我那一种感觉是早都应该来这个医院了，但是那一刻就是拖着告诉他我会这个财政预算发表完之后，我才愿意进医院，你怎样忍？瘫下去。所以你看有一段时间我在国会的时候，后面放了一个枕头，还好我们马来西亚有很多在政府医院的医生，很多都是呢妙手回春的，这些都是国家的精英。我就在医院住了8天，第9天我就上班了。忍痛力、战斗力都十足的 YB，
我们相信接下来这个环节，敢不敢答应该不会难倒你。哇，抽题哦，敢不敢答比较刁钻一点点啦。说一个2018年马华下野后，让你至今难忘的心寒嘴脸。我在做反对党议员的时候，当时有一位呢，过去在我担任部长的时候，经常说喝茶啦。他有一天出现在国会，出现在国会的时候，他故意回避我。我说：“大杜，你好吗？”他第一句话告诉我说：“啊呀，未必，我今天是部长叫我来。”我说不用紧的，部长叫你来或者你要见部长都是应该的。然后呢，他就闪开了，就跑去一个地方跟那个有关的新部长在谈。我也不放在心上。当我在2020年3月的时候做部长，那个是 MCO， 我可以见你吗？好兄弟，我们好久没见了。有360度嘴脸的转变。所以你可以看到呢，很多呢这一种什么人走茶凉，但是对我来说，它只不过是人生的一个过程。我们再来看下一道题，敢不敢答？很多题哦，关难过，关过。面对网暴，你的底线是什么？我只有一句话：一笑置之，真的假不了，假的真不了。如果你觉得要澄清，你就澄清。如果你觉得你要采取行动，你一定要站出来说这是不对，你必须否认，这与我无关。第二，有可能说你做了一些东西，人家是这种霸凌啊。你到很多地方，小孩子叫你魏公公，他也不懂得他是被人家荼毒的，但是后来他就明白，他有贬义。当然你把他说，不要紧，你就当做他度蜜好了，算了，没事。其实现在网络霸凌也成为了一种很泛滥的一种社会问题了。网络霸凌它的问题到底是出在哪里？教育。所以我的建议就是呢，教育本身我们做的不够到位，家庭教育也好，学校正规教育也好，我们是种很格式的。如果它不是考试的题目，我是不教，我也不用去懂，这不对的。教育很重要，教育也影响人的一生。接着下来，我们要进入人生这道题。YB 其实刚刚的访问过程当中 ，YB 有提到嘛，经历了2次手术，然后身体里面还装着钢铁支架，这样的一些健康挑战，不知道会改变 YB 看人看事的方式吗？世间一切都无常，所以一个人花无百日红。很多时候呢，到了一段时间，要别人来把你要做的工作完成，这是在政坛里或者在任何的机构里的一代传承一代，这是已经避免不了的，不可能永远在位的。刚刚 YB 提到了可能健康上的打击，也让你对退下有一些不同的一些想法跟领悟。那聊到退下这件事情，你身边的人都会说魏家祥的人生啊，不是在工作的路上，就是在找吃的路上。大家没有办法想象，如果哪一天你退下之后没有工作之后，你的退休计划会是怎么样的一个生活啊？我觉得当你在选择退休的时候，你是过着一个安逸的生活了。人生短短几十年，从我从政那一天，我从小看到孩子，只知孩子长，不知孩子高的，就说你看他在这个床上睡觉，他好像长了，但是你看不到他站起来高了，因为他睡觉的时候我才回家，他上学的时候我还没睡醒，你心中会有一些遗憾。而你怎么样呢？他们都长大了，这个时候20几岁他不会跟你了。如果你能够多跟他们在一起的话，可能聊的话题完全不是小学，也不是那一种他童年的东西了，是完全不一样的东西。所以我觉得享受吧每一刻。虽然人生这道题的最后跟 YB 聊退休，但是我们还是希望说，在外人看来永不言休也永不放弃的 YB 魏家祥，未来呢继续还可以战斗力十足的去迎接人生的挑战和风景。谢谢 YB 今天上来 Melody 不聊正事和我们分享了这么多，谢谢 YB。嗨，以前呢我要叫人家like啊，实在很难哦。你看啊，少到可怜啊，20个啦，100个啊。现在一个 post 上去罢了啊，整千啊。那你觉得现在看到网民的那些留言啊、酸言酸语，你已经刀枪不入了？是，因为你的脸皮已经厚了。